后代传书客，教我如何不看眼呢？恩公，相见恨太短，别君再回难，媒人偷窥探，无奔风还，流波又泪还。亦有劝亲叹，想忘了君，不禁血泪难，全书未罢单鬼盼，又知尽孝故乡饭，怒还怨青山，来科再行苦事，自信只过断半分。传书相光耀，盼乡间故园无孤单。相对恨漫漫，人怕色爱上心诀别，离合一切如梦，共花独孤影愁梦在东平，在山冲冲，一样是短暂，可笑柳生狂，难请匹夫。勇若无言叔父，怎教女温婉？千里待传书，不过是举手之劳。似小恩，自豪于孤单，轻视开国龙啊神啊！我是凡夫俗子。
为剑断月情。公主呀、啊，世上天下的圣贤莫不散千恩公，报已晚，生意。
公主捉鸡
竟生病，我不敢再劳远送啦，公主请回吧。薄命花，难道因公你艳艳啊？不才气咁靓，前尘。大家下今天的演唱都已经全部唱完了，再一次多谢大家的莅临，多谢多谢。